方圆自从嫁给天王郭富城后，升级成为真正的天王嫂。作为天王嫂的方圆，如今自然也是不比以前，身价和地位都是倍增。5月4日，梁咏琪在香港举办了个人演唱会。当天，梁咏琪老公 Sergio 抱着女儿索菲亚现身，在台下为梁咏琪打 call。而娱乐圈中的杨千嬅、薛凯琪、郭富城老婆方圆等圈中好友也纷纷到场祝贺。只是没想到，当晚郭富城的老婆成了演唱会中的焦点。当天，方圆身穿白色外套，头戴棒球帽，打扮得十分时尚。不过，方圆的鼻子怎么看起来怪怪的？只见方圆山根凸起，鼻头变圆，看上去略有一丝诡异。许多网友看到这一幕，纷纷吐槽：这鼻子太可怕。方圆的鼻子是打针了吧？这个鼻子看起来太假了。其实方圆在嫁给天王郭富城之前，方圆只是一名小小的网红，但是在嫁给郭富城后立马升级变成天王嫂，让很多人都羡慕方圆。再加上婚后方圆又为郭富城生下一位女儿，更是深得郭富城的喜爱。现在的两人会时不时的出来秀个恩爱，而这次现身的方圆，从她的外貌来看，似乎又重回了网红的路线。而对于方圆的鼻子，虽然很多人都看起来不适应，但也有粉丝表示这是光线问题。